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先来认识一下今天5位聊一谈的老师。大家好，我是于波红。爱情的美妙，并不是去寻找一个完美的人，而是要接纳对方的不完美。大家好，我是吕阳。相爱是不讲究输赢的，它只讲共赢。大家好，我是严敏红。爱情有许多种模样，但遇上爱情就是遇见更好的自己。大家好，我是木姐。结婚本来就很幸福，关键在于你怎么去经营它。大家好，我是雷鸣。爱呀，不一定要多牺牲，爱只要不难为对方就行了。好，我们来认识一下今天的嘉宾，请开门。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王先生，45岁，来自河北，工厂职工；张女士，41岁，来自天津，保险销售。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你们的感情遇到了什么问题？他之前的承诺全部算数了，说好了不着急结婚，也不生孩子，结果他到我家去逼婚，还有一堆不良嗜好，我感觉我被欺骗了。我是真心想和他过日子的，但他不愿结婚生子，和前夫藕断丝连，他一点都不理解我，总说我不务正业，我们根本没办法达成共识。你们这次来的目的是什么？我来是想让老师评评理，他这么逼婚还多疑，到底能不能改？也想弄清楚我们这感情到底还要不要继续走下去。我希望他能够明白我的心意，和我踏踏实实过日子。如果他愿意改变，我们就好好走下去，我也会调整自己，好好和他相处。听这个小片当中的内容，二位都是带着犹豫和迷茫的感受来的哈。谁先说说你们的困惑呀？事情是这样的，刚开始啊，我们刚认识的时候，然后我们就探讨过这个关于结婚生孩子的问题。因为我这个事业也是工作刚有起色嘛，然后就还是想以工作为主。我说孩子的事儿就顺其自然吧。他刚开始他也是尊重我的意思，但是后来没过几个月呢，然后他就开始跟我催婚，去我家里去跟我妈说，问那个彩礼多少钱呢？然后就说这结婚的一些什么好处啊之类的。我就觉得他这人很激进，让我觉得很不舒服。老师们才说的有点过分了啊！我呢是来自一个单亲家庭，我母亲呢很辛苦，从小把我养大。我跟她在一起相处1年多，一直在讨论结婚的问题，她一直不同意，所以说我没有办法，我去她家里边想和她母亲、父亲去劝劝她跟我结婚的问题。完了这次呢，因为我母亲也生病了，在家里边我回去看望她的时候，我看她在医院躺着很痛苦，也很难受。我母亲就跟我说，她说您看您都这么大岁数了啊，也该结婚生子了，等有一天我真的要是什么的话，孙子都看不到。确实回家我看我母亲很难受。另外呢，我们这个岁数在这里呢，我说咱们现在啊生个孩子，应该以后咱们像我母亲这样的话，咱们有人看望我们。今年我也41了，就是我现在这个年龄要再生孩子的话，那就属于高龄产妇。这高龄产妇肯定是有风险的，我觉得我还是不考虑。你有孩子吗？没有啊，上段婚姻也没孩子啊，对，现在也不考虑要孩子啊，对。其实老师他现在说这话，我感觉有点撒谎似的，因为他跟她前男友吧，现在我感觉前男友就是前夫现在呢，我感觉他们两个还没有断干净。怎么讲？因为他有一套房，但是这个房产本上名字是他和他前夫的名字。就是这个问题，我感觉你跟你的前夫肯定还在藕断丝连。因为当时买这个房子，我跟我前夫2个人出的钱，所以说房本上就理所当然就写2个人的名字。但是因为这房子现在还有50万的尾款，我得把这个尾款还完之后才能换房本，但是他就一直都不相信。那你和你前夫还有其他的联系吗？现在这个说来话长，因为他看来还是有联系。那你说吧。因为我前夫啊，他想给他父母买一份保险，我也是做保险销售的嘛，然后就想通过我看我这边能不能给他走个后门啊，然后就让他父母能够买一下这份保险。
然后因为我知道这里面肯定是有违规的一些操作嘛，所以我当时我就明确拒绝他了。他呢就一直不死心，然后还总跟我联系，没事还送个小礼物什么的。就有一次被他撞见了啊，然后被他撞见之后他就多想，然后总抓这事儿不放。其实作为任何一个像我这样40几岁男人啊，那么既然我知道你前夫还给你送小礼物，肯定2个人还是有这个关系的。这我跟他解释过很多次，他就不相信。那你就跟你前夫说一啊下，说我现在有对象了，我对象醋坛子特爱吃醋，你干脆找别人买。是我跟前夫说过这个事儿，但是现在出现了不光是这一个问题，还有其他问题出现。还有啥问题啊？我说你看啊，那个房款呢，那时候我说我帮你还上，对吧？但是我有个小要求，什么要求是你呢要跟我结婚，完了生子。这不就是你拿这作为交换的条件吗？这不是什么条件，这不就成了一场交易了吗？如果说我帮你把这个尾款还上以后，你和你前夫再复婚到一起，你想的如果这么复杂这么负面的话，你就跟他分手吧。但是说实话，我还有点舍不得。舍不得，咱就把这个话好好说，你也别逼他结婚生子，咱慢慢来，行不？他这个人不光是小心眼儿，而且我就发现他现在还有很多恶习，他爱钓鱼，有时半夜3、4点就去钓鱼去了，然后晚上12点多还去夜钓呢，就瘾特别大，白天晚上看不见人。他还喜欢买彩票，买那种刮刮乐，就是一本一本的买。其实老师没有那么夸张，你看我不抽烟也不喝酒的，那肯定我要找点我自己喜欢的爱好嘛。所以说没事的时候我就约几个朋友去钓鱼。他买的那个鱼饵都是那种就是虫子那种鱼饵，但是我这虫子鱼饵特别害怕那虫子，他一点不咬你，你怕什么呀？一点都不顾及我感受的。但是我不顾你，我那我一鱼虫子，我如果说不买的话，我钓鱼的话，我怎么去钓？再说了，我用鱼虫子钓上了那鱼，我看你吃的不也挺好吗？哎呀，你看你女朋友那个白眼翻的呀，反正就是不满意你这个嗜好，经常见不到人，这个是这个意思。还有你这个买那么多彩票，浪费钱。其实不像他说的这样，我没有一本一本买，我有的时候啊就想买那么1、2张，那1、2张没有多少钱是吧？10块20块的啊。说不定哪一天我能碰个运气，一刮的话是吧？刮出点这个我们的生活费来，我觉得这不生活挺好的吗？哪那么容易就能中奖的？要真都那样的话，大家都不用去上班了。其实他这样说我其实对他也有意见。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刚开始认识他的时候吧，他呢就是喜欢旅游，周6周日休息的时候吧。也要求我陪他到周边去转一下。最后呢，就是因为放长假的时候，我说我就钓鱼啥的，可能是因为这个东西，他就控制我不让钓鱼，就陪他上外地、上南方去旅游。别的人旅游的话，可以呢一天在这个地方啊转2个景点就回宾馆休息睡觉了。他不是，他属于那种特种兵形式的，这一天当中7、8个景点，所以弄得我的腿肚子晚上睡觉都抽筋呢，你知道吗？那你吃不消的话，我自己去可以吧？那你又不同意。那你不就是想把我圈在家里，然后让我天天在家待着，你就满意了？我也并不是不同意，人生地不熟的，出了事情怎么办？另外一个，天天出去旅游，我跟我很多朋友都拉开了距离了。说这些都是借口。那个旅游，然后他没时间没精力，但是他有时间有精力去组乐队，经常跟几个那个5、6个男女女在一块儿唱歌，然后晚上一块儿去那个吃喝喝的。我给他打电话发信息都不回。哎，你俩挺有意思的哈，我觉得把你俩分开就不想你们这个恋爱关系哈，我觉得俩人还都过得挺滋润的。我这个人从小就是梦想也很多嘛，有的时候吧，我就觉得自己有一点大主意那种感觉吧，所以说呢，有的时候我就说自己想做什么就想去做什么，但是他有的时候就阻止我。所以都了解了对方，女生今天的困惑是。我现在就挺纠结的，因为我这现在也40多岁了，遇到一份感情也不容易。确实他这个人也是比较真诚的，但是呢，接触下来我发现跟他的这个消费观啊，然后还有价值观啊都不一致，现在就挺纠结的。我这段感情到底要不要继续走下去？男生的纠结点在哪里？因为我觉得我们俩相遇吧，我感觉这个岁数挺不容易的啊。今天我想让各位老师能够看看劝劝他。今天他所说以上的我的恶习啊，如果他能够原谅我，我会慢慢改掉。另外呢，我也是想准备跟他好好的在一起，好好过日子，尽量能够早点跟我结婚。哦，你是来催婚来了，他是迷茫了。但这里有一个非常关键的，如果他坚持结婚以后不要孩子，你愿意吗？我也可以接受。好，那基于现在情况啊，这段感情该怎么继续啊？听听老师们的观点吧。中年恋爱的基础，那就是真实和坦诚。生活当中一件件小事的细节呈现，
它远比海誓山盟的承诺要靠谱。比如说，他组乐队，这是他的爱好，没有问题啊。他喜欢旅行，背包也好，特种兵也好，他毕竟还是年轻人呐，41岁。我想作为恋人，也应该支持他，并不是说不能磨合。你们现在两个人一件大事情，就是暂时不要孩子。如果你认同了，他就会心动。当然，结婚以后，或许他会改变主意。毕竟在前一段婚姻当中，他和前夫也没有孩子。我们生活当中有一些丁克夫妻，最后不但生一个，还生2个。关键是两个人爱不爱。你对他的前夫的耿耿于怀，大可不必，人家婚都离了。如果说你非要帮他去还这个尾款，他要担心你觊觎这套房子，何苦呢？我想问问二位，你们还愿意拿出多少时间成本去养护现在的这段感情？没有多长时间了。没有多长时间是多长时间？5年、10年、8年都可以。我觉得你这时间成本好大，你呢？我觉得就近期吧，最多半年，差不多。所以你看，我们走进这段感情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因为我们在这个年龄了，我们就要对对方的要求要打折呢？不是的，其实你们两个人谁都没打折，因为40多岁到你们人生的终点还有几十年的时间要走，现在还在努力呈现自己还比较好的时候呢，对不对？除非你们两个人真的会成为同路人，你们现在不是同路，也没有努力的往一条道上走，所以你说这段感情要不要保卫？保卫不保卫是在你们自己要不要成为同路人，对吧？我说到这儿。其实我都不明白，女生你想让他改什么？改他不靠谱，改他组乐队，改他去钓鱼，改他10块钱买了一个刮刮乐吗？我就是他的这种种种做法，就让我觉得不是一个可以托付终身的人。我告诉你，你其实不是要他改，你是对这段关系，对这个人已经没有了欣赏，没有了期待。唯一遗憾的让你纠结和舍不得的是，哎呦，40多岁碰到一个真心对我的、想娶我的人，这个没有那么容易就能碰到。我再换一个方法问你啊，如果你碰到一个男生，他愿意娶你，他没有你看到那些你认为不靠谱的特质，他经济条件也很好，能够支撑你甚至将来孩子的生活，你愿意结婚生子吗？这个行，你别回答我了。所以你遇到的这个男人，他也是个真诚的人，也是一个好男人，只是你认为他不适合成为未来你的丈夫或者你孩子的父亲，那你干嘛就说人这不好那不靠谱啊？我觉得你要面对的就是，如果不爱或者不爱了，咱们大大方方的祝福彼此分开。男生我觉得啊，你不是个坏人，你也有一定适合你的女性，但不是他，所以放过对方，放过自己，你认清形势，另择良偶，都不是坏人，都有真诚的一面。我认为你们不合适，好吧？刚刚你们在聊天过程当中，我梳理出来当下的几个现实问题。第一个，生孩子的问题。虽然大哥说，老师有问说你到底能不能接受结了婚不生孩子，大哥说应该可以吧，用的是应该可以这几个字，其实就代表下了台回去之后，妈妈一催可能又要生。所以生孩子这个问题是你们两个完全现在无法妥协的问题。第二个问题，信任的问题。大哥对于姐姐的前夫，其实从这个问题看来，你们没有解除掉一个基础的信任问题，包括可能未来这个房子继续还贷呀，或者说还保留前夫的联系方式啊，还要再继续买保险啊，还要继续将来把自己身边的朋友介绍给张女士的时候，那这个信任问题可能还是会再次出现。所以现在只是治了标没有治本。
第3个问题就是你们相处习惯的问题，一个不喜欢对方去旅游，一个不喜欢对方去钓鱼。其实我觉得每个人他活在这个世界上，他一定有自己的热爱，一定有自己的空间，并不是说我跟一个人结婚就要失掉我所有的乐趣，但是你们彼此对对方是没有欣赏。第4个问题，刚刚张女士提到价值观的问题，然后第5个消费观在经济层面上也不一致。罗列出来这5个问题，我真的觉得我真的就需要这一段婚姻吗？你们2位双方都可以好好的再思考思考。谢谢木姐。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如果想更多的了解木姐的话，有个非常简单的方法就可以找到她。我们在微信公众号当中搜索木姐，添加关注，那记得回复爱情保卫战5个字，会得到我们的新人礼。是这样，咱这婚能不结了吗？咱继续把恋爱谈下去，你觉得行吗，老王？可以。就是要把恋爱谈下去，咱有几件事咱说好。第一件事儿，别再背着张女士跟她的爸爸妈妈聊彩礼了，因为张女士您今年41了吧？是。她的爸爸妈妈岁数不小了，你聊了彩礼，老两口子当了真了，到最后又不行，他一不同意，他有压力，老两口也伤心。好吗？好。然后我跟张女士说什么呢？就是咱那房剩下那些贷款咱自己还。为什么呀？他没还贷款之前啊，都想跟你结婚了。贷款一还，生孩子了，你觉得这事儿还有完吗？所以咱们轻松的把恋爱谈下去。我跟你说，老王，你就傻。我要是你啊，他41岁，你以为他不想要幸福的婚姻呐？你以为他不想要特别温柔的互动啊？你就真心实意把恋爱谈下去。今天跟他说，我已经不钓鱼了。为什么呢？我发现啊，我45岁了，我得攒钱了。以后的日子呀，用钱的地儿多，不钓了。再过几天，哎，我最近已经多长时间没买刮刮乐了。再过一段，乐队好久没在一块儿了，人家岁数也大了，我有那功夫啊，我稍微加班，咱晚上吃顿好的。你日复一日，你以为他不想要温柔的婚姻？我跟你讲啊，你为什么到了45岁，你不能一把把那50万还喽？就是玩到45岁了，我为了你浪子回头了。我不光为了你浪子回头，我从45岁开始，我为了跟你在一块儿，我开始有储蓄了，我开始有结余了，我开始每天不干那些特别风花雪月的事儿了。你坚持坚持，咱把恋爱谈下去，这是正事儿。您觉着呢，张女士？哎呀，我觉得可以。你看，就是嘛，你再不张罗结婚这事儿了，咱好好谈恋爱吧。谈恋爱可以啊，但是你还得想清楚啊，因为你也没有结过婚，你妈还催你，咱别脑门一热做决定，然后回头承担不了自己承诺的这些内容，又把人姑娘伤一刀，你自己也不爽，好不好？来，2位请回到门后，请回。电视前的观众朋友，登录微信搜索“爱情保卫战”官微的视频号，在每天晚上8点到10点呢，我们导师会来到直播间解答您的情感困惑，还有机会连麦互动。有情感困惑的观众朋友呢，可以通过登录微信搜索“爱情保卫战”官微的视频号和公众号和我们取得联系。记得我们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上当受骗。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对中年情侣他们的选择会是怎样呢？请开门。出来了吧？我认为会出来的，这就是爱宝舞台的魅力啊！别出来了，该结婚的结婚，该生子的生子，没了。你一看，来了，哎，我觉得也是好事儿啊。就是我们在恰当的时候遇到一个适合的人，我觉得这才是走入婚姻的基础。如果2人不同频，在一起别别扭扭的，也是一种消耗。李老师不同意这观点。没有，人俩人不一定就分手了，人不出来就是说我们不结婚了。哎呀，人不一定就分手了。路还是在他们自己脚下啊。总之，希望所有人都能过上自己想要的生活，无论您是恋爱着还是婚姻中，都希望我们做真正的自己，遇见更好的自己。好吧，我们来看看下一对，他们遇到了什么样的困惑呢？请开门。
本期第二对情感嘉宾张先生55岁，来自天津，个体；张女士46岁，来自天津，个体。那么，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你们感情里最大的难题是什么？我们都离过婚，对于结婚呢，我想再多磨合几年。可他呢设计了个连环套，一步一步呢想让我和他把证领了，然后呢还得摆酒席。可我有个顾虑，我就是怕别人说我找了个大9岁的男人，就是为了图他的钱。去年我们还没领证，我就买了一套房，写在了他的名下，我挺豁出去的，我也不怕他跑了。但他现在一直吵吵着恐婚。日常相处里，谁更迁就对方多一点？他脾气特别暴，我想找个宠我的人。他这么大岁数，还总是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还总想领导我。以前我还有自己的想法，现在做什么都得顺着他。我想迁就他，可他太单纯了，家里都让他做主，这个家都得让他败光了。这该从哪儿说起呢？是吧？这好了几年了？好了3年了。然后去年呢，他那个全款给我买了一套房子，连装修不到140万吧。买完以后呢，他就想着登记办婚礼，我就不想办婚礼，特别抵触。我都50多了，我娶个小媳妇，为嘛不让人知道呢？我特别不喜欢婚礼，我是一个特别低调的人，办婚礼让人看多不好。我也没找他们要嘛，就我花我自己的钱，我凭嘛不办呢？我就办。我就是不想办那个婚礼。为啥不想办婚礼啊？怕人笑话我2婚了。哦，你只是出于这个考虑，也想磨合磨合。这不办婚礼还不光是说不好意思，还是觉得不够满意。他脾气大，而且结完婚以后呢，婆婆跟我们一起生活。现在的状态是嘛呢？每周2、4、6我带我婆婆去医院做血透，然后我们相处的挺融洽的。可有时候我婆婆她的生活习惯不是特别好，她喜欢是嘛用那米饭和那菜摊，医生特别强调你那血管高，您不能吃那菜摊。有一次就是我特别直接，我说妈妈，这个不能吃这个菜摊啊。但是说那个就不对，他说你要想多活几年，就得不能吃菜摊。转个圈儿跟他说，他本身已经就到那个边缘了，他就最怕说那个字。我心直口快，我就特别希望他好，因为我母亲已经没有了，他妈妈就和我妈妈一样，我就让他多活几年嘛，就为他好嘛，就不会转弯儿。所以你也不想，就是他不是想结婚以后就婆婆住过来，你这个也有担心是吧？如果24小时在一起，肯定矛盾很多。本来我们俩就2婚嘛，但是早晚老娘不也得跟着我住吗？我就顾虑特别多。那是啊，这怎么解决，女士？人家先生就是我这个是硬性的要求，我就跟他说嘛，现在暂时自己他还能住，他身体还行啊，有时妹妹去嘛的还可以暂缓一下。但是他现在已经就做血透了，每时每刻都有没的可能。听明白了，到这儿这也是一个必须去面对的问题啊。还有什么事情让你觉得需要磨合？还有前2年吧，我和我朋友投资吧做生意，就损失了40多万吧。我之前都跟他说过，这个生意不能做。他就说我有我的思维，有我头脑，我一直在教他，我这个人不行。最后40多万都赔了。我也为了想赚钱嘛，他就说我以后的家里的钱不用你管，我给你几千块钱，够过日子就完了。家里钱你别花了，我并不是说这个钱不让他去花，我给你足够的生活费，你需要5000，我给你6000也行，就是你这钱就不能管了。可我不跟你之前，我那钱我是自己自由分配的，我现在跟你，我心里就不平衡。关键咱俩得存钱，得养老啊。他的意思是说，将来你俩挣的钱都是由他来打理，是吧？啊，他说那意思给我几千够我花的就行了。我只是不想让他随便再去就做主了。我就心里特别不平衡，特别不舒服。所以现在你觉得需要磨合的和你还没有完全接受这个男人的未来婆婆生活的居住的问题；2，这个财务怎么谁来管理的问题啊？还有吗？而且他脾气特别大，就是我的伯伯姨呀都特别多。我每年我到春节之前我得去送礼，然后有一次他坐在车上呢，他就说了啊，没必要就不用送了，是啊，1年见不了2次面，你还说送什么呢？这个事儿还能跟老师们？那礼还能送吗？怎么不能送啊？他都骗你40多万，你还给他送礼？他眼里都没有坏人。在半路上他就跟我吵起来了，我也没理他，气得我眼泪都要出来了。然后他把车停在路边上，告我下车，把车门打开了。我含着眼泪，我想打得不可开交，多不好，我们这个年纪了，我就没理他。我就想他脾气这么大，我以后真跟他过日子，我后半生我也挺痛苦的。
你眼里根本就没有坏人。哎，你俩说的不是一件事儿。他说的是你脾气太大，他受不了，不是说这件事儿到底谁对谁错，是这意思吧？是。张先生，你承不承认自己脾气不好？我承认。脾气不好会不会影响2个人的关系和感情？会。哎，那你但他不听啊，就停在这儿。除非我急了，他就听了。那最后这礼没送是吧？也送了。哎，那不得了吗？我不管他了，他自己送的。那不就还是不听吗？好，又有一点需要觉得磨合的了哈。还有没有？还有最离谱，他就抽烟，他那个肺有点肺气肿，然后晚上他咳，他咳嗽到嘛程度啊？他把脑袋顶在枕头上，然后2个膝盖跪在床上，咳了得有半个多小时，脸憋得通红的。我说打120吧咱，他跟我摆手，缓了得有1个多小时，吓得我要命，我也没敢睡觉。是吃药吗？不用吃，没事儿，就是。晚上那不天亮了吗？我趁他不在家的功夫，他自个儿囤了得有20-30条的烟。我就找我们1楼那超市的那个卖超市把烟给我卖了，超市的，我上楼就把那烟给他卖了，知道吗？他回家以后，他一看，他找烟，他一看1条都没有了，没烟了，他就跟我疯了。那烟特别难买，30多条烟他全给我卖了。哎呀，你把那烟杆他就给我打地下粉碎，你可以哄着我，再少抽点，对吧？一定要妨碍他发言吗？我说你做事特极端。你听我说，然后他就把那个烟灰缸就打碎了，弄了一地。他就疯了，烟跟我说烟比我亲嘛，你选择跟烟过还是跟我过？他说我没法选择，我现在40多，你50多了，对吧？咱俩又重组。我说我以后后半生交给你，你对你自己都不负责任，你将来有个病有个灾了，我怎么办？问你呢，怎么办？其实这个抽烟也是有原因的，比如我坐在谈生意的时候，我递给人颗烟，不尴尬，我又不会喝酒，在饭桌上吧。我不知道能。哎呀，别找理由，人家在说抽烟对你的健康不好，你身体不好了，他可怎么办？对吧？你得对自己负责任，对他负责任。是这个道理我能明白，但是我真做不到啊！你听懂了？他也这个不准备改，知道不好，脾气不好，对关系不好，改不了；抽烟不好，对感情不好，改不了。最离谱的一次是嘛呢？我们订好机票了，去广州带孩子们去旅行，和我闺蜜她们一起，2-3家都订好了啊。然后头天晚上我们不收拾行李吗的，孩子呢？你看他是个孩子，14、15岁，他就在那打游戏，他就没实动没动。他的孩子啊，啪又冒起来了，又跟孩子就咔水杯摔地下了，孩子吓得就我肯定去哄孩子去，他还不理解我说那你就溺爱他们就宠着吧。我就想嘛呢，本来我们俩都重组了，对吗？孩子失去父爱和母爱，单亲家庭已经挺难受的了，把我所有的爱都恨不不管他的孩子我的孩子都一样，这点他做的也倍儿好，他对我儿子也特别好。可我就说了，那是你的孩子，我也不能说好，如果我们俩生的，我说他一顿，对吗？让他以后改改也行。孩子心里多难受啊，他还不理解我。我说我作为一个后妈，他要是你的话，我就不说了，对吧？他就因为是我儿子，我才说的。你不越哄他越坏。你那脾气应该收敛点，孩子本是青春期，对吗？不是，你看你女朋友啊，你都哭了，你这孩子不是他，我特别都想把爱多给孩子们。这一点，张女士没有做错。哎，不是你越说他那孩子他越欺负你。哎，老张，要10块就10块，老张干嘛用？你就没有一次说是哎，这个我做的不够好，哎呦，全都跟人家抬杠，人家说1句，你说3句。我不是跟他抬杠，您还没听明白，我就教他，我就说你别惯着他，就常有理呗。但是教育孩子不是你这样教育的，你都对。他把机票也去了，你说我怎么跟我闺蜜交代？我跟他说，我就是为了教育他，叫他知道时间观念。你这么极端，我还敢跟你结婚吗？哎，这个说到关键点上了啊，老张。你这个脾气现在从头听到尾，其实他心眼特别好，他特别疼我。最大的问题就是脾气，是吧？是。哎，他最极端时候会是什么样？烟灰缸都砸了，屋里东西都弄了啊，就不可收拾。你们双方家人其实还是挺认可你们的选择的，是吗？对。然后他妈妈对我特别好，就知道我也挺孝顺的，我心眼也挺好的。你爸爸对他也挺认可的，就感觉他也挺有责任感的。他对我爸爸也特别好。你还没怎么着，你就又分家？哎呦，什么叫分家？我不着急吧，也不他这就是我们小屋子的事儿。就我们现在干家具店嘛，干2个家具店。您现在生意不好做嘛。我那意思就嘛，咱分开就完了，给他一个店，我们一个店，然后几乎那个业务什么的往来都是他，咱能多挣点钱，再多存点，以后咱俩养老不还安全感多点嘛？
可他不行啊！你让我跟妹妹选择你，选择我妹妹，我不选择。你问老师有这么选择的吗？我没得选择，平常在店里吧，我那干销售也行，我做饭干嘛都行，中午做午饭吧都行。我跟妹妹干10几年、20年了，那你们俩的关系呢？不也没了吗？他不分家，现在挣了钱根本就挣不着钱，你跟他一块分，挣不着钱也不能分，坚决不能分。张先生，你听啊，从头讲到现在，他是有很多顾虑的，他其实都不满意。不满意，我的脾气一直也在改呀。那咱们就既然说到这儿了，对于不满意，对于现状，我们怎么去面对？但是老娘我是必须得管。好，烟能戒，戒了都行，但是我家肯定不分。婚礼不办可以吗？实在不行就依着他呗，那怎么办？管老娘，妹妹，我也认为这是底线，绝对不行。女士，我也得多问你一句，你迟迟不肯这个办婚礼吗？没有最后100%确定这段关系，那你为什么要接受他送你的房子？那可是大额财产啊！我不是非要他送给我，买房的时候我也没想到写我的名字。那我再多问一句啊，如果这磨合了一阵子，你还是觉得他脾气你受不了，这房子还给他吗？那我肯定不要。好，听懂了，事实都摆得很清楚，两个善良的人，我觉得两个也很有感情的人，但是在一起到了一个坎节上了，必须得解决，你俩才能真的心贴着心往前走，否则老隔着点什么东西不舒服哈。那看有没有什么解决的方法。恕我直言，他恐的不是婚，而是人，是我的脾气，可能是，尤其他脾气的暴躁，抽烟的上瘾，还有极端的行为。我怕跟他再结了婚，我再离婚，那更难看了，不就？对嘛？所以你们现在两个人更重要的是把对抗转化为对话，但是这些障碍如何化解、如何理清，是要靠你们两个人的努力的。你们两个人的喜欢，我们是看在眼里，是他特别疼我，但是是不是能够转化成婚姻？这就另说了。所以最后一句话，张女士现在缺的是走进婚姻以后的安全感。谢谢。看着张女士是温温柔柔的站在这儿，其实你真的挺有战斗力的，你知道吗？特别霸道。但霸道倒不至于。我觉得等会儿我说你眼光挺好的。如果你初婚遇到的是他绝对是那个长嫂如母的人。对。但是他不是初婚。对。所以你不能再用长嫂如母这4个字要求他。你为什么要找他？如果真的有一天你在现在这个复杂的大家庭之下稍微有一点点停工的这种可能，咱就说风险吧，他是唯一那个能接棒的人，所以你得把这个接棒的人让他觉得高兴呀，让他觉得。老师，你说的没错，太对了。你现在让这个接棒的人财权我也不给你，家我也不能分，这个也不行，烟你必须你卖了，我得砸了家里头。你天天让他在这样一种担惊受怕的情况下，你说真有点闪失的时候，他能接棒吗？他为什么不愿意跟你走进这个婚礼？就是不想那么名正言顺的到最后被舆论压着必须接过你手里的压力。你说你非得要赢干嘛呢？他就是特别大男子主义，脾气特别大。你其实真是势均力敌，你也不差。其实两个人在这一刻走到一块儿，都是为了在对方有一天撑不下去的时候，能够为对方的生活兜底。是，那干嘛呢？现在吵成这样。老张是个实在人，他除了脾气急、嗓门大，是个有情有义、有担当的实在人。他有担当，有责任感。其实你眼光也很好，你找了这么一个男人，你知道他是会站出来保护自己爱的人，可能方法不是特别的巧妙，但他一定会毫不犹豫站出来。他是这么对他妈妈的，他是这么对待你的，他也是这么对待他妹妹的。对，你如果要打破了老张对待这个世界的体系，老张就不是老张了。这就是他有时候可能不够明智，不够有谋略，直肠子直性子，但我知道他也心软，他还真的有一天可能你很强势，他又舍不得，最后他特别挠心挠肺，他不知道该怎么办，他和妹妹分了家了，这会是他一辈子痛。你要这样的老张吗？
当然我知道老娘你不会不管，这个是底线。是肯定要管。所以老张就是老张，你要接受他，你就接受他这些不够完美的美好。你刚才说了一句话，我不知道别的老师大家听清没有？你说现在生意不好做了，都是你在跑生意，意味着挣的钱其实更多的应该是老张挣来的，妹妹不如老张。你分家明显就是让妹妹以后收入要降低，她做得出来吗？脾气臭，确实得改改。但他随着年纪大了嘛，老头子了以后就是他又爱你，我相信他慢慢能改。你说抽烟不好，我相信他为了你他慢慢能少，能不能老张？能。所以我对女士的劝告是可以多一些时间去磨合，不用着急现在一定就结婚，希望你们修成正果。谢谢。大哥，你做了很多哈，买房，带他出去玩，两个人一块做生意，等等这些背后，其实你都有一个诉求，你要求姐姐听你的话，不然你的脾气就来了。是，所以你再想想，你到底花了140万给他买了房子，是让他有了安全感，还是让他有了负罪感？而且对于姐姐来说，她也很独立，她是一个优秀的女性，独立女性，她也担心我接受了这个房子，接受了这个婚姻之后，那我在你面前我可能立不了腰杆，我永远没办法跟你平等对话。所以大哥你要注意一点，就是一定要把这个脾气改一改，好好说话。姐姐我跟你说，说实话啊，就现实情况来讲，二婚遇到张大哥这样的男人真不容易。那我觉得其实你真正的恐惧不是说面对张大哥，你还有一点是你恐惧婚姻。你说不办婚礼，我怕别人来议论我，如果我结了婚到时候又离了怎么办？所以你想想你害怕的恐惧到底是什么？除了张大哥脾气不好以外，是不是过往的婚姻曾经让你有创伤？是不是别人的一些意见声音影响了你的心？但是姐姐我想跟你说一句，虽然我比你小一点，但是我觉得我们人活这一辈子活给自己看的，不是活给别人看的。如果我真的爱他，我想看他走下去，婚我就得结，我就要风风光光大办又如何？为什么二婚我就抬不起头，我就不能办婚礼呢？而且这是什么？一个男人他愿意昭告天下来娶你，这就是最大的爱。所以我觉得如果说在这段关系你真的爱他，你们的脾气能磨合好，大大方方接受婚礼，别人不重要，重要的是你世界当中那个最爱你的人，你身边最亲的人怎么看你就够了。所以我觉得你可以更敞开一点自己的心，去感受张哥对你的热烈。爱真的需要勇气，往前走一步吧。谢谢木姐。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如果想更多的了解木姐的话，有个非常简单的方法就可以找到她。我们在微信公众号当中搜索木姐，添加关注，那记得回复爱情保卫战5个字，会得到我们的新人礼。刚才有那么一个场景我印象特别深刻，当时他夜里开始咳是吗？嗯。他咳的状态是他趴在床上，他头顶着枕头，膝盖跪在床上。跪在床上。嗯。然后到了最后是咳了半个多小时，你要给他叫救护车。对，我要打120。他说不出来话，只能伸手朝你摆手。你有肺气肿。如果他不绝对的戒烟，我说的绝和对这2个字，大概率是你们结了婚之后很快，你要照顾他妈妈，你要照顾他，而他无力照顾你，你要照顾他的孩子，你要照顾你的孩子，你还要照顾一个有点懒的小姑子。所以老张，你要绝对戒烟，然后再谈结婚的事儿。而且如果你真的爱他，那我们是不是首先要对自己的健康有相当的自信，再去娶她？爱可以，咱别拉人下水。如果他不能绝和对的戒烟，绝和对就是连味儿都不闻，不嫁。他不是爱你吗？戒了烟再说。老师们说的都非常中肯啊。请两位先回到门后，做一个简单的思考，看看你们最终决定是怎样。来，请回。观众朋友，登录微信搜索“爱情保卫战”官微视频号，添加关注。每天晚上8点到10点呢，我们导师会来到直播间，解答您的情感困惑，更有机会连麦互动。好，看看这对中年情侣啊，他们会做出怎样的选择呢？请开门。情感问题无人倾诉，渴望专业的解答与指引。
即刻打开微信，扫描屏幕2维码，添加爱宝小助理的微信号。晚8点，微信视频号官方直播间，资深情感导师暖心陪伴，领取情感沟通课。让我们助您解锁生活幸福秘籍，请开门。来了，来了，这出肯定会出来吗？肯定呀。哎呦，看着哎呀，大哥高兴的呀，哎呀，哎，这有点像小娇妻啊，哎呀，这咋哭了？这委屈的。其实蛮般配的。哎，女士，怎么这会儿哭了呀？能改，我能接受这个女孩，我特别想真心让她戒了，其实真心话，担心她健康。这句话给你是可以说的。老张，你咋想多活2年，戒烟。老张，你咋也哭了呀？哎呀，你是不是也怕失去他？老张说2句安抚一下嘛。行，我戒行，我不抽，不抽了。我就害怕以后没人管我。哎呦，下台就不抽，不抽了。戒。你确定？真的？这个顶天立地的男儿啊，这个命要紧啊，命没了怎么爱呢？下台我就戒。我觉得此刻的眼泪，既是担忧，其实也是一种小确认，是吧？因为特别疼我。我这有点挑事儿，我问一下哈，咱啥时候有可能办这个婚礼呀？就有可能性。来，张女士，你说说。他要是把脾气好一点，稍微干嘛一点，我随时都可以跟他结婚。烟戒了，马上结。烟戒了就可以考虑办婚礼了，是吗？婚礼办不办？听张女士，听他。这事儿成了，都能听他。哎呀，不是，行，就是妹妹那个，我怕外人说。那妹妹那事儿，咱们从长计议行吧？对，咱不一下做决定啊。还有钱的问题。2个人透明，但放在2个账户就行了。对，我不是说不给他花钱，我就怕他把钱赔里边就是。老师们比你们还着急，这个意思。希望你们能过好。我们俩对钱没有概念。好了我特别想后半生我们俩幸幸福福的过下去。祝你们幸福啊！美好发生，怎能不看？让我们一起进入真情时刻，抱一会儿吧啊！不哭了，亲。哎呀，这还不让亲呢，不好意思让亲。哎呀，多好的一对！好，亮灯吧！就人家俩一看就是平常没少抱，天天抱着也不差舞台上这一会儿了啊！希望你们把今天流的泪，我相信这个泪是真诚的眼泪，也是彼此确认的泪水，也是希望未来能够告别曾经上一段婚姻也好，过往人生当中这些不愉快，奔向真正的幸福的开始，好吧？加油吧！而且今天有2个人在电视机前祝福你们，你们的2个孩子，还有你的爸爸和他的妈妈啊！希望我们早点听到你们最终结婚办婚礼的好消息，别忘了给我们烧点喜糖啊！好，咱离得都不远哈。祝福2位，再见。好，来吧，谢谢老师，这边，谢谢老师。哎呀，你看老张高兴的，那蛮好。有爱嘛，爱其实可以真的是克服很多。所以中年人相遇要重组家庭的时候，我们各方面都要考虑周全，健康啊、经济问题啊、老人孩子的问题，我们先就开诚布公的都摊在明面商量好了，再最终走入婚姻，我觉得才是一个成熟的完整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情感问题无人倾诉，渴望专业的解答与指引。即刻打开微信，扫描屏幕2维码，添加爱宝小助理的微信号。晚8点，微信视频号官方直播间，资深情感导师暖心陪伴，领取情感沟通课。让我们助您解锁生活幸福秘籍。感谢老师们的分享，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我们下次节目再见。